看，今天买了好几公斤的杏，现在正是季节，很香，这种是香水杏，超级香。好吃。我打算用它们来做一个蜜饯，趁现在杏旺季，然后又便宜又好，品质又好，那就自己动手做吧。像这种硬巴是完全没有问题 ，OK 的。我们只需要表面给它清洗好。将杏轻柔地铺满锅底，然后撒一层白糖。白糖的量其实没什么大所谓，根据你自己的喜好来。我这里加了4-5勺的糖。白糖加的多呢，它的出水也就快。我们将剩下的杏同样铺上，同样也是1层白糖1层杏，这样子直到将所有的杏都铺完为止。全部处理好后，我们盖上盖子，静置2-3个小时。期间呢，我们可以翻动一下。看，仅仅过了1个小时就出了这么多的汤汁。然后我们小火将杏稍微的煮一下，这个过程不需要很长，大概也就5-6分钟。就是将糖水融化，然后杏更好的进入这个糖汁中。翻个的时候动作一定要轻柔，一煮杏就容易熟，所以动作过大会导致杏破裂。瞧，这才煮了几分钟就出了这么多的糖水，放置1个晚上。这是我们放置1个晚上的杏，看，由于浸泡在糖水中，杏好多都开始软塌，出的糖汁也就更多了。它上面黑黑的其实是没关系，因为煮的时候可能是煮过熟了，但是是没有问题的，因为我们要给它晒干。现在将杏一个个的铺在粒网中，黎巴嫩的夏天真的太适合晒东西了，全天都是大太阳。这样的杏我们大概要晒5-6天。瞧，这是我们晒了5天后的杏干，水分基本全部脱干，好浓的杏仁味啊，好香啊！自己做的杏仁外形没有买的好看，但是论安全，绝对是自己家做的最好的。但凡有可能吃的，我都喜欢自己亲手做。你们赶紧也试一下吧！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 Yuki， 我们下次再见。